间给我又给一个空白列，然后呢，两个超链接又一样哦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哈，第一个就是不要空白列，第二个的话就是在那个网址的前方有没有再加上那个就是 ETtoday 的网址，然后呢，以后点下去就可以连过去了，这样更好。不然的话，如果假如给一个不完整的连接的话，那变成说你要连也连不过去，反而是个问题啦。OK 哈，所以哦，如果要增加这个的话，那该怎么做？那首先当然哦，我们直接跑，我们刚刚跑完之后的结果好像有刚刚讲的这两个问题，可是要如何解决啦？其实也不难的哈，有没有？跑完之后的话，你会发现，这边多了空白列，那这个空白列理论上是不需要的啦。OK。所以我想到的方法就直接干脆怎么样？直接就是说呢，我要的就是二四六八十，就是偶数部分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怎么做呢？把这个地方有没有，就是 for 回圈的后面哦，再加上，因为它的预设值的 step 嘛，step 就是间隔多少，预设是一啦。那我想到的方法很简单，就是干脆把它加一个 step 多少，step 二就可以了。那意思就是说，我要的就是，二有没有？所以零嘛，零加二的话，那就是等于二嘛。哦，对，所以第一个输出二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如果今天假下一个的话是四，不过四，四加，跟这样，二加啊，变成二四六，我看一下执行看看，执行完之后的话，结果它还是一样，所以呢，如果假设了我们假设说呢，要希望呢每跳一个就显示出一个的话，那这个地方可能还在做一件事，就是把 i 的值怎么样除以二就可以了。为什么要除以二？因为呢假如说了原来的 i 等于零的时候，零除以二之后还是零，那加二不就放了二对哈？那如果当 i 等于再来下一个 step 二的话呢？所以呢，二除以二等于一，所以再加一啦，加一的话就变成三，所以哦，它就不会像现在的状况，变成说中间有一个空白列了。我想到的就是先加一个 step 二，取得我要的，这是我要的。然后呢，当我输出的时候，我把它除以二，除以二，然后让它的话呢，把它全部放一起。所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有没有发现？这样的话呢，它就可以把所有的里面的内容，这应该是内容，我这边应该改一下，这不是连接，这应该是标题好了。哦，标题部分哦，输入法哦。OK，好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解决这边的问题了。记得我刚刚改的地方，第一个是这个地方加一个 step，也就是把我要的资料取出来就是二四六八十，然后再来输出的时候，这边把它除以二，让它中间不要有空白列。OK，好，那这样的话解决第一个问题了。第二个问题的话呢，就是超连接这个地方，它出现的是什么？抱着冒号，然后后面才是它是哪一个资料夹的什么？后面才是它的连接。所以理论上，我们应该怎么样？要不就是用取代的方法，取代是什么？取代就是取代这个 about 的冒号，把它取代成 HTTP 啊，triple w 点什么 ettoday 点 net 啦，取代也是一个方法，或者是另外一个方法，我们前面有做过啦，就是先把什么 about 的冒号拿掉，所以我想到的应该是第二个，第二个的话前面有做过，还记得吧？我们之前有用过一个叫 mid 的话是取第几个字哦？这个连接，这个连接的话呢，我要从第几个字开始要，所以你会发现呢，抱着五个字嘛，然后冒号六个字，我要从第七个字我要，所以逗点七，然后再逗点的话呢，后面加一个99，然后括弧一下，那你说为什么99啊？意思是说我后面的东西我全要了，如果把它执行看一下。抱着冒号应该就不见了，抱着冒号不见，但问题前面还少那个 HTTP 什么呢？S 冒号然后 ETtoday，
所以呢，我们很简单一个方法了，不用取代的话哦，那我干脆怎么加一个双引号，然后再空一格 and， 然后呢把什么呢？这个 HTTPS 冒号这个哦，那可能要注意一下，这个斜线好像它本身就有了，所以你不要再加一个斜变，如果再加变两个斜线那不对哦。好，那把这个网址贴到这里来。哎，这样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就可以怎么样，让它原来前面没有这个 etday.net 的这个网址哦，哎，把它串在前面就可以了。OK， 那试一下，这样的话呢，把它执行一下，你看一下，OK，哦，应该没问题的。哦，我刚刚试连一下，好像可以的，应该没问题。不过哈，还有第三个，所以我刚刚解决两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是什么？就是它中间会跳着输出，变成中间很多空白，那我就加了这个第一个 step 二，第二个的话呢就是除以二，第三个的话就是用 mid 哦，记得哦 mid 把它切割 about， 然后再串这个，这第三个哦，还有哈，最后一个啦，那你会发现哦，上面的标题哦，我看一下，刚刚好像发现跟那个 ET 对上面的标题好像没有同步哎，我看一下，现在好像变更了，它好像还就不一样，那我就太理解为什么奇怪，我看到跟我取得的又不一样，不知道原因啊，你们可以再找找看，如果有原因，请你再告诉我一下。那我后来就做一件事情，我就干脆哈，我不管了，反正呢，我就把它怎么样，直接改成用 IE 物件来处理。那 IE 物件刚刚有用过嘛，哦，所以这四个嘛。哦，其实你上面找一下应该都有了，Ctrl C，然后呢，把它贴到哪里呢？贴到这四行的位置上面。啊，我习惯是把它注解掉，哦，然后呢，把它贴到下面。不贴的贴注解的好处哦，其实主要就是说这边有网址啊，因为我们常常会忘记网址，所以你直接拿这个网址把它贴到 IE 物件的这个网址，这个蛮常容易忘记的。好，OK 了。那我试哦，我刚刚试了一下，我发现哦，如果用 IE 物件哦取得的这个标题哦就没有问题，可是用什么呢？用刚刚有没有？这就中性了，徐怀钰有没有？哎，就 OK 哎。可是如果用 H 有没有中性？底下应该是徐怀钰吧？哎，对，没错。可是用 HTTP 物件就会发生问题，不知道为什么。OK，哦。如果有答案的同学，欢迎再告诉我一下哦。好了，请各位试一下哦。就是我刚刚主要是改了三个地方，第一个就是说呢，我这边啊 step 还有超连接，最后的话我是把它干脆改成 IE 物件来处理，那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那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哦。